干你娘、欸！我现在心情有点复杂。好啦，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今天的一个单挑啊，佛心单挑的环节，没什么规矩，好吗？啊，我就跟你们说，等等呢，你们只要在聊天室输入这个“我爱罗辑”啊，就可以获得这个抽到你的机会。好吗？不管你有订阅还是没有订阅的都可以。然后呢，单挑的规矩就是你自己选一只英雄，然后跟我去 PK， 好吗？反正就是带点燃闪现。那装备跟符文的话呢，就没有要求，你可以选一些我不擅长的，那也没有啊。我专精英雄联盟200多300个角色 ，OK。所以你要选那些很奇怪的角色跟我单挑，你要赢我的话也是有点难的。然后呢，打赢我的话呢，就会送出免费，好吗？我自己寄给你 ，OK？ 不管你是住哪里，住香港、住台湾、住在北极、什么非洲都可以，我都寄给你 ，OK？ 就会获得我们手上这个罗辑 Pro X Super Knight 啊，就是四架，我印象中是4000多台币，然后无线滑鼠。然后在这边打开给你们看一下这个这一次的单挑主角是什么？这个打开会这样。然后它是一个超轻的，你看我两只手指都可以把它夹起来的一个那个无线滑鼠，就很牛逼。它什么堪称史上最轻盈、最快速的 Pro 滑鼠 ，Pro 滑鼠 ，OK， 横扫胜利之路的所有障碍啊！这个用完它，你的实力一定可以上升。如果没上升，找我好吗？我负责。OK， 这个滑鼠的重量不到63公克，你们知道63公克是多轻吗？真的是，我这个人呢力气没很大，可是我两只手指都可以把它夹起来。然后它也是罗辑跟很多一些可能电竞职业选手所合作出来的一个成品，就是他们可能要一直测试啊，然后问一下那些职业选手有什么一些可能概念或怎么样，然后得出来的这个Pro X Super Knight 滑鼠，好吧？然后它有个什么？前所未有超高速罗辑 G 系列的独家 Hero 25K 感应无与伦比的精确速度，哇操，听起来是不是很专业啊？大概都这样啊。重点是什么？无线哦，无线哦，我们用的是有线哦，用的是有线哦，有没有看到有线的？然后它这个是无线的，所以我说啊，罗辑爸爸，然后他们的产品是确实牛逼。那另外呢，我们还有一个键盘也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手上的这个，还行，打开那个盖子就会看到长这样的，专业等级无线技术机械式的游戏键盘，哇，哎，它是很薄的，它是属于薄的那一种的，你看这个厚度，它是属于那种扁形的，然后机械的，你看我按给你们看，这个声音还不错吧？它的键盘最左侧，它会多了一横那个 G1 到 G5 的一个按键，就是这边。可能就是平常有观众他习惯没有这一边的按键了，所以有些人可能会不习惯。有一个特色是什么？它只要充电3小时就可以用30个小时，10倍哦。然后它在什么电力剩15%的时候，就会还会那个有那个系统会通知你，干超强。有那个诶，它可以连电脑诶，它是有一条线在里面的。哦，它所以它可以无线也可以有线哦，干这好屌哦，牛逼。OK， 介绍完键盘滑鼠之后呢，抽出我们的幸运儿啊，有点紧张哎，我现在还在复健状态哎，我会被屌打吗？我都不知道，我10万个问号在我的脑海里面。你们知道我那个雷文强在哪里吗？就是强在那个光速 QA， 那个甩刀的几率，那个不是那个甩刀的速度太快了，该不会第一把就输吧？该不会第一把就要送出我们的滑鼠吧？终于回归了红星。好，屌打屌打！他好像要等6级，想要才跟我 PK 哎、欸。他好像要等那个6级，准备跟我来一波皇城 PK。没事啊，我们这个人最喜欢等待了。漫长的30天都等完了，这个6级也没什么，对不对？来喽，来喽，来喽！Ready， 我准备剁他了，乖。15，又怎么15啦？这咆哮声又要到底要怎么15啦？
好像好强，还好啦，没多强的靠腰嘞。OK OK， 下一个观众哦，扎克哈，扎克都能单挑。干你娘！欸，那他这样会先复活比我快，靠北啊！不是啦，靠北裁判！啊！不是啦，靠腰啊！他不是啊，不是啊，有意外啊！我就很尴尬，我打死他之后呢，他那个复活比我快，然后他就先手，我的妈呀！大师，哇操，这把该不会又要输了吧？马上快速送出两份滑鼠，哎，毕竟是个台服大师。我操，有点东西啊，兄弟。不对哎，我要等我那个药包。被屌打了怎么办？哎，想想 Faker 这个会怎么做？想想 Faker 在这个位置会怎么做？我们先不要急，我们等兵进来。干，该不会连输两把吧？这很丢脸哦。我现在心情有点复杂，因为我已经连续打输了两个观众。干，会不会连续打输五把，直接送五份那个滑鼠出去啊？这很丢脸哎。老子他妈电竞选手哎，好，重排，带来一个草丛屠戮，下面一位，还好此时此刻抽了一个铜牌啊，不然等等他妈的三连跪有够丢脸的，把心结说给影子听，哇操！这 ID 看起来就是一个闷结的人，哇操，牛逼啊！好的，那应该是要跟我来一把结神的皇城 PK 啊。好可惜没有 ban， 又要吃我订阅钱等于等于。感谢丁特的订阅，好可惜没有被有 ban， 我操！哦，现在兄弟这样当的哦，现在兄弟这样当的哦，我操！人狠话不多，送你个电刑，直接过去磕水。一，飞镖中了，差一点，手比较短。他的水已经喝光了，我们可以在他捡那个补刀的时候丢他一发 Q， 过来看着。结神的 Q 百分，至五十会中，就是介乎那个介乎中和不中的之间。好，六级了。Are you ready?他在我面前跳舞哎，我觉得这个人在凑我。杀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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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杀！银牌结神就这？难道聊天室的水平就这？好像打了五个人，才两个人赢了我。你们知道吗？我这两份都是故意放水输的，不然我怕你们太难看，等等送不出去就有点尴尬了。这个闪现是什么意思啊？他那个药都不敢吃哎、欸，我是不是太过分了？我是不是太可怕了？难道我在你们眼里就是那种大魔王的等级吗？你们看到我都很畏惧我、欸，我这样很害羞哎、欸。
搞什么啊，等了十分钟打个一分钟就没了，什么鬼，你们就不能强一点吗观众。下一个下一个，请问一下，平常看我台的观众普遍的水平都长这样的吗？我有点担心。还是从现在开始，我们就单手让你们怎么样？感觉？好了，单挑环节到这边差不多结束了。我们这边花个30秒来跟你们讲解一下，就是罗技除了刚刚以上的单挑好康以外呢，他们最近有办一个夏日活动。就是有任何的消费方式啊，全通路，然后你消费满1690，就可以凭这个发票去抽那个好礼物了。有什么礼物？看一下右边，那个 Switch 的那个环呐、啊，然后那个什么乔山魔镜，然后还有什么 Dyson 的空气净什么吸尘机啊，然后一些罗技的电竞产品，或者是一些商务产品，好吗？然后消费1690，直接可以凭发票有机会抽到好礼。再来就是8月30到9月19号。满3290减399，然后全系列产品满9999折999 ，OK。全系列节后那个满9999会送价值990块的手提吸尘器 ，OK。对这个夏日抽那个什么好礼有那个活动有任何疑问的，记得私信我的粉丝团，或者是去罗技，好吗？那个官方网页有更多的资讯 ，OK。